嘿，大家好，我今天要来跟大家分享我去进行微创螺旋刀手术的一个过程。那我这一次会去看诊的主要原因是我长期有鼻塞的问题，而近期慢慢的我的打呼的问题也越来越严重，那过敏也是我的一个困扰。那在网络上搜寻了一些资料之后，我找到了陈亮宇耳鼻喉科的这一科诊所。那在网络上有看到他们分享一些关于我这个症状的一些处理方法，所以我就跟他们做预约。那我当初预约是用 LINE 先加了他们，然后跟他预约出诊时间。那我在上个礼拜五的时候跟他做了第一次的出诊。出诊之后，我就被这个应该是院长吧，陈亮宇，看了，然后他看了我鼻子的状况，就告诉我说我的症状是属于下鼻甲肥大。那他有给了我一个资料，好，这里什么叫下鼻甲肥大？他说我们的状况是本身鼻子我们有过敏的情况，那在这个过敏的过程中，这是我们鼻子里面的肉，那这个是属于下鼻甲，这两块这个是属于下鼻甲，这个下鼻甲在慢性的不断的发炎这个过程中，它越来越肿大，所以看到这个鼻子里面我们是靠着空隙做呼吸的，慢慢的这个肉越长越大之后，它就会堵塞住我们的呼吸道，所以我目前的状况其实已经有点到我平常大部分时间都是属于鼻塞的。那也因为这个的原因，所以我其实黑眼圈一直都很重，然后只要到了换季，我的鼻塞就会更加的严重。好，那下鼻甲肥大除了可能影响我们的过敏，然后流鼻水之外，我过往的经验是，当我开始过敏打喷嚏的时候，久了它可能会变成感冒，这都是我很困扰的一个部分。那经过医生的诊断之后，他有帮我先做一个处理，就是他有到我鼻子里面喷了一些药，然后做一些处理，这样处理完了当下，他问我说是不是呼吸很顺畅，我的鼻塞问题当下就真的立刻好了。那他有喷了一些药物，那医生跟我说这个问题他其实可以通过药物的部分去控制，但是药物部分控制的状况就是，它的根源是在于那个下鼻甲肉肥大，所以你不管是用药物还是干嘛的，让它变小之后，如果你后来又接触到过敏源，它还是会再变大，所以这个状况就算你控制了，它还是会不断的复发，就是这个样子。好，那所以医生有建议说，你可以透过手术去处理这个问题，它的会比较有效。那他就告诉我说，我目前有几种的处理方式。如果你没有保险，你可以考虑用健保给付的方式。那健保给付的话，就是下鼻甲肉的切除，它既然大嘛，把它切掉。好，那切掉里面它会有几个问题。第一个，切掉它留下的量就会比较大，所以它需要有一些止血的填塞剂，大概需要填塞2-3天，然后恢复时间会比较长，会不断的有分泌物，而且鼻甲肉那边会有伤口，然后可能会有一些后遗症。那如果我有保险，他就说如果我有保险，像我自己本身有医疗险，然后他就说我可以考虑用那个自费的方式，这是可以做保险请领的。那他就有2种做法，一个叫做温控射频手术，一个叫做微创螺旋刀手术。那温控射频手术的做法大概是，他用一个设备，然后戳进去你那个肥大的鼻甲肉里面，利用温度的方式让你的肉缩小，然后来达到治疗这个问题的效果。但是它的问题是，因为它是做缩小，所以它复发的机会稍微高一点。可是它的优点是因为它是戳一个东西进去，然后用射频让它变小，所以它的出血率低，所以它的术后好像会比较好估一点。那另外一种是最新的叫做微创螺旋刀的手术。那微创螺旋刀是它会用一个很小的螺旋刀，它说大概3mm 的一个小小的一个刀子刺进去你的伤口里，然后把里面的肉搅碎，然后抽掉。好，所以它的好处是，进来里面的东西它是直接抽掉变小了，它的复发几率就会相对比较低。好，所以如果要用一个比率的话，就是
温控手术像是电波拉皮，让你的伤口变小，那个鼻甲肉变小。微创螺旋刀像抽脂，它把你的肉直接。那反正我当下就觉得我有保险，所以我就挑最贵的手术做。好，第二个问题，医生就问说，当手术结束后，你鼻子里面有伤口，所以你必须要用填塞剂把伤口塞住。那它有3种，一个是1000块的填塞剂，那它就是塞在鼻子里，隔天要把它移除掉。那你如果不想要做这个移除的动作，它还有2种，后面还有2种，一个是8000块，一个是12000的填塞剂。这2种填塞剂是可以做自体吸收的。那医生说这3种填塞剂不影响到术后的成果，只影响到你后面的舒适度。那我本身是个非常怕痛、怕打针、怕医院的人，所以我决定全部都选最贵的。我全部都选最贵的，我管他有没有保险，反正我怕的要死。但是这个问题又不得不处理，那就全部选最贵的。当下的感觉就是全部选最贵的。那微创螺旋刀它的复发几率就会比较小，后遗症也没有后遗症，然后主要是出血量会比温控的稍微高一点点，但是都还算很小的。好，所以我礼拜5出诊完的当下，我就立刻去预约了手术时间。我预约的时间是2022年的6月23号，那现在是6月25号，就是我开完刀后第3天，然后来跟大家分享。你看现在鼻子的状况就都很 OK 这样，好，所以才跟大家分享这一个经验。好，那预约完了，就直接到了礼拜3要开始手术了，然后来分享一下我整个手术的一个过程，让大家知道。那礼拜3的当天，医院会传讯息来告诉我说，手术前不要喝酒，不要熬夜，不要吃补的补血的药品啊，什么麻油鸡、姜母鸭都不要吃。然后呢，当天早上我是预约10点半的时间去做手术。那当初的那个文件上是说大概手术时间40分钟，那我就10点半，我去那边准备做手术。那手术进去之后，我当天有叫我妈妈跟我一起去看，因为我怕会有一些临时状况，可能要签字啊干嘛的。但是实际上，医院是说不需要的。然后，我当天下来感觉应该是也不需要了，所以其实这个手术自己去是没有太大关系的。当天我报到之后，医生就把我叫进去诊疗室里面，然后叫我坐在这个椅子上。然后我的状况呢是非常害怕打针，我怕打针到血压可以飙高，心跳可以超快那种状况。那所以任何的手术对我来讲最怕的都是打麻醉的这件事情。好，所以当下我坐下来之后，医生就说他要帮我鼻子弄一下麻醉，然后我就眼睛闭着，我不敢看，然后就头抬高，然后他就开始在我鼻子里面弄啊弄啊弄啊，一直叫我不要紧张哦，紧张，但是我紧张的要死。他在鼻子里面弄完了之后，他就说好了，然后我就很惊讶，就是好了。虽然说这个过程有不舒服，可是那个不舒服的情况大概就是有一个人拿着快塞剂的那个棉棒一直在你的鼻子里面戳的那种不舒服而已，没有到真的痛的状况。那大概，而且这个过程大概1分钟而已，很快很短。然后他就帮我的鼻子上面塞了2个像不知道是纱布还是棉球的东西，然后就叫我出去等。然后我就在外面等了15分钟，在过程中我还跟我朋友说，鼻子打麻醉完全不会痛对啊。然后我就以为我最怕的那一关过了。然后等了大概15分钟之后，就会有护士小姐来，然后从诊所的这个侧门带我上去2楼。2楼是属于一个手术室，那它是一个跟看诊完全分开的空间，那里面也只有我自己。然后呢，护士就叫我换手术服，坐在这边等。然后我就不小心问了一句，所以我麻醉都打完了吗？护士才说没有，等等会用针剂帮你打麻醉。然后我的心跳就瞬间飙高，原来刚刚那个并不是打麻醉，我误会了。然后我就被请进去手术室，手术室就是一个简单的空间，里面有一个手术床，然后就是可以让你平躺这样子。
然后躺下去之后就夹心跳的侦测啊、血压，然后护士就问我说我是不是非常紧张？我说对，我超级紧张，因为我躺着的时候我听得到我自己的心跳一直在跳这样。那我一直想的是我的麻醉，我快吓死了，我到底等一下就是我要怎么面对那个麻醉？结果后来护士就给我吃了术前药，然后把我的眼睛用个纱布贴起来，看不到，我就只能抓着床等着受死。好，然后等了10分钟有吧，等了10分钟吧，可能是让我的药生效，然后我就医生进来了，然后叫我不要紧张，那看一下我的鼻子，然后呢，我在看不到的情况下，他就开始在我身上用一些东西，我也不知道是什么，感觉是铺了一些东西吧，然后呢，他就把我的鼻，他就叫我转头面向他，然后他就在看我的鼻子里面，然后弄着，然后他就突然跟我说：“来啊，打麻醉咯。”然后我就说好，然后他就说打完了，我惊呆，因为我一点感觉都没有，完全没有打，没有任何感觉。后来我才知道，原来他在诊间里面帮我涂的那个东西是鼻子里面的扩张剂，里面还会有一些麻醉的效果。所以当下其实我鼻子里面已经有简单的麻醉了，所以当下在打麻醉的时候，其实我是不会有，我其实没有感觉到痛。然后打完之后，因为那个它是打麻醉在鼻子里，所以麻醉剂会随着我的喉咙一路被我吞下去。然后这个之前护士有先提醒我，所以我就吃到了麻醉剂的感觉。然后那个感觉很奇怪，但是就怪了，简单说就怪了。然后整个嘴巴里面跟喉咙都感觉微麻这样子，应该是我吃到麻醉药这样。然后呃麻醉打完之后，很快不到1分钟吧，然后医生就拿着一个像是那种电动鼻毛刀的那种东西，就感觉有一台东西，哦，就抵着我的鼻子，抵着而已，就感觉其实就很像你拿手指插进你鼻孔里，然后顶着你的鼻子，就这样顶着而已。然后医生就问我说会痛吗？我说不会，我想说他可能在撑开我的鼻子什么的。然后医生说哦，我们已经开始了哦。我非常惊讶，因为那个所谓的螺旋刀手术在那个时候竟然开始了，完全没有感觉到有东西刺进去我的肉里，或者是有在抽我的肉之类的，完全没有感觉。我就觉得有拿一个东西抵着我的鼻子，就这样而已。然后他就拿着那个东西在我鼻子里面这样子探，然后完全不会痛。这个过程中完全是不会有任何疼痛感的。然后当他处理完我的右边鼻孔之后啊，他就说你等一下会听到咔咔咔的声音，不用紧张，也不会痛。然后他就拿着感觉像是一个钳子的东西，就是那种小镊子的东西，在刮我的鼻子里面。然后我就听到咔咔咔的声音，完全不会痛，你就感觉就像你自己捏住你的鼻子摇一摇这样的感觉而已，完全没有任何疼痛感。然后他那个时候好像就是在做我的鼻中隔，我除了下鼻甲肥大之外，我的鼻中隔也有点不正，所以医生会帮我稍微的调正这样子。好，所以他就帮我调了鼻中隔，那过程中不会痛，就是你知道咔咔咔的声音。然后处理完右边之后，他就换左边，那一样是拿着那个东西在里面这样探照，然后用，然后之后一样是调整我的鼻中隔，也是听到咔咔咔的声音这样。整个手术的过程中，其实没有任何的痛觉，就是你不会完全不会痛，完全没有一点点疼痛都没有。然后，整个这个手术这个过程大概持续了，我认为是15到20分钟吧，没有很久，跟一次洗牙时间差不多而已。然后就好了，医生就说好了，我就想啊，怎么那么快就好了这样？然后医生就开始就是往我的鼻子里面塞东西。那个时候就是所谓的填塞剂，就会在那时候塞进去。然后整个手术做完之后，我呈现的状况是这个样子，这个样子。好，鼻子里面这边是有2个填塞剂，那个填塞剂就有点像是耳塞的形状，然后它是有点果冻感的，或者是胶质感的东西在鼻子里面。然后外面塞了2个棉花，因为手术完它会有出血的状况，所以这个棉花里面就是在做一个吸血。好，整个手术从我被叫上手术室，然后到整个我离开手术室，大概是40分钟的时间，而其中真正手术的时间应该只有20分钟，其他的时间都是在
休息啊等。那我手术完之后，护士就叫我在休息床上躺个大概5分钟有吧，然后之后我就坐起来，然后我就走到外面的这一个空间，就是这个椅子的空间，脱手术服，然后关键的问题在这时候问了护士，我问他说，我麻醉退掉之后会不会很痛？那护士给了我一个答案是说，大部分的人是没有根本反应很痛的。然后我就觉得很问号，就是我鼻子里面现在应该有2个洞，流了一堆血，医生还在调我的鼻骨，我怎么可能不会痛？那护士是说不会，他一般说不会痛，因为他说软骨，因为鼻子那个鼻中隔那边应该是不会有，正常来说不会有什么痛的感觉。我就带着半信半疑的心态就离开了。那我从10点半进医院，到我离开医院的时候还没有到11点半，大概1小时内左右就结束了。然后约了隔天要回诊，要把我的填塞剂移掉。好，那手术就这样子，好，其实比我想象中的顺利很多，不痛很多。那唯一困扰的是，在我第一天的时候，我要不断的换这个鼻孔的棉花哦，这是比较困扰的部分。那医院会给我2包棉花，那我后来因为我换的比较勤啊，要不要换那么勤你自己决定。那因为我还有去买，所以我换的很勤这样。那除了换棉花是一个困扰之外，吃喝也是一个困扰，因为我吃的时候跟喝的时候鼻子塞住了，所以我完全没办法呼吸，所以我只能吃，像饭就是小口小口慢慢吃，水也是小口小口慢慢喝，这是比较困扰的地方而已。那我11点半离开医院，护士跟我说我大概半小时左右麻药会退掉，所以大概就是12点。我一直在等12点看看我到底会不会痛，我一路等到了1点多2点，真的完全不会痛，我的鼻子完全不会痛，也没有任何的红肿，这是我觉得这个手术非常神奇的地方。我鼻子里面有2个洞，鼻梁又被调过，我竟然完全不会痛，我觉得很神奇。好，然后就这样，第一天就在家里休息，然后正常吃正常喝，它也不会有痛觉，然后医院会开药。我的药的话是有2种，一种是早中晚吃，一种是早晚吃，一个吃3天，一个吃7天，就照着医院给药就好了。好，那医院还会给一个注意事项。好，事项第一个是这样的，就是一定手术当天之后一定会有出血的状况哦，但是它不是喷血，它是会有微微的流血一直出来，所以我就更换棉球就好。然后他有说必要的时候可以冰敷这个地方，鼻子在这里，但是我没有完全不会痛，所以我也没有冰敷这样。然后要有填塞剂，要有1-2天。那这个填塞剂你一开始塞进去会有点不习惯，但是不会到痛跟不舒服。那可能是因为我用最贵的自费的吧，我觉得还好，而且可能它会自体吸收，所以它越来越没有那么不舒服。但是切记不能把它拿出来，我一度我觉得很想把它拿出来，但是这个是绝对不行拿出来的。那第一天的时候尽量不要打喷嚏、擤鼻子、咳嗽等等，好，尽量不要，但是不是说不行，我当天也是有打了1-2个，但是就是打的时候你要刻意的用嘴巴把气吐掉，不能用鼻子出来，不然会我不知道会怎样啦，我觉得可怕。然后就从嘴巴这样，没有什么状况。那他有特别提到，就是如果你做完之后，你有血流不止的状况，要去挂急诊。好，但我没有，所以我也没有遇到任何问题。药要记得吃啊，就是尽量吃药这样。然后隔天的之后，医生就会帮你把鼻子里面的东西抽出来，然后就好了。他说大概第2天就没有什么需要照顾的，这是真的。好，那唯一会影响到就是，手术完之后不要喝酒、喝咖啡，按时服药。喝酒还好啊，不能喝咖啡有点痛苦。去哪里都有咖啡可喝，不能喝有点讨厌。好，那第1天的时候就是一直不断的换那个棉球，然后跟比较特别的是，它会如果我吐痰或吐口水，口水会吐出带血的东西，这都是会有发生的状况。这样，好，那第1天还有一个比较困扰的地方是，晚上睡觉的时候鼻子完全塞住，所以你很难睡。我
手术完当天，我晚上10点半开始睡觉，我睡到1点就起来了。好，1点之后，我大概每半小时就起来一次，睡睡醒醒，睡睡醒醒，很痛苦，就不太好睡。然后我睡到早上5点就没办法再睡了，然后起来之后整个嘴巴都是干的，然后喉咙很干，这样快点喝水，因为就是全程用嘴巴呼吸这样。那因为回诊的部分，医院是不需要预约回诊的，他就是你时间到了，直接到诊所跟他说你是手术要回诊，他就会帮你做安排。所以我一早8点，隔天一早8点，也就是我睡得很不好的那个8点，我就直接到医院去门口排第一个，我就想要快点去把它拿掉。那8点半开始看诊之后，就等于术后第2天嘛，那医生就开始帮我做处理。那这时候就感觉到了那个填塞剂12000花的值得了，因为没有这个填塞剂的话，它是用个东西堵住你的鼻子，所以你当天移除的话，它是要把你拔掉。我觉得很可怕，我都伤口在那里，他把我拔掉。那这个填塞剂它是胶状的，所以它当天是用一个吸的东西的设备，帮我把那个胶吸掉。所以那个吸掉过程中，你就很像在吸鼻涕的感觉，就是耳鼻喉科帮你吸鼻涕的感觉，没有到不舒服。那唯一让你比较不舒服的是，它大部分清完之后，它会要清比较深的地方，那个机器会放的比较深，所以那个不舒服其实不会动，它不会痛，它不会痛，它是有点像它把你的快塞剂插很深的感觉这样而已。那插到弄到整个都是流眼泪这样。它清完第一次，帮你把整个里面的东西清干净之后，他就再塞了纱布跟棉花，然后叫我去外面休息大概15分钟，再回来之后再做一次清理移除，确定血止住了 ，OK， 那就可以离开。那做完这个2次清创之后，就被医生安排去做洗鼻子。为什么要做洗鼻子？因为刚做完手术之后，这里面都会有一些填塞剂跟血块，所以利用洗鼻子的方式帮你把血洗掉。那洗鼻子的这一件事情，它长得是像这个样子，像这样子。好，它就是用个水瓶装生理食盐水，去从你鼻子一边灌进去，从另一边出来。以前因为我鼻塞的问题，我有自己洗过，所以手术结束后，医生他们用医院的自动洗鼻器来帮我做洗鼻子，然后我用的就还蛮顺手的，就这样子冲出来超多的里面的一些血跟膏的，我觉得冲完之后很舒服。这样，我当下会害怕的是，我里面有伤口，我用食盐水去冲它，会不会痛？完全不会痛，完全不会痛。那因为我用最贵的填塞剂，所以医院还有送了我这一台电动洗鼻器。好，那为什么要送这台电动洗鼻器呢？医生说我术后1个月每天早晚都要洗，因为要清理里面的可能残留下来的血啊等等的东西，所以我要洗1个月。1个月之后，后面就剩保养。保养的话就是每2-3天洗一次吧。那为什么要做保养？因为这些手术它毕竟不是把它整个割掉，因为割掉其实也不好，所以它只是把它变小。所以你如果真的又不断的过敏啊等等的，让它还是有可能慢慢的再长回来。可是因为我的这种方式，它其实长回来机会不高，而且过敏也会改善的，但是还是要保养它。所以医生建议我们2-3天就要洗一次鼻子。那非常非常建议大家，如果真的有去做这个，然后你没有拿到这个，你也可以自己去买一台。因为我以前用手动洗鼻器的时候，洗一次鼻子你可能要花15分钟到半小时，你用电动洗鼻器的话，大概只要5分钟2边就洗完了，非常的快速。后面再跟大家分享一下洗鼻器的部分，还有最重要还有保险的部分。好，那整个手术到第2天的时候，整个都移除完了，比较困扰的是鼻子不断的会有鼻涕加血的状况在冒。我大概9点移完，大概整个白天下午我要不断的拿卫生纸一直擦鼻涕，不是洗，不是挖，就是把它擦掉。那我本来还担心晚上睡觉会不会流到枕头上，但是其实到了晚上8-9点的时候，
不太用亲它了，已经没有怎么样了。那我今天早上睡起来，枕头上也都没有状况。那我像今天是第3天，我基本上已经不太流鼻涕了。好，但是鼻子你会觉得我有一点微塞，但是它不是鼻塞的塞。呃，这里术后的1周内会有带黄色跟血丝的鼻涕，也有可能会有鼻塞的状况。那是因为我现在里面是肿胀的，所以会有这个状况。那1个礼拜之后就会慢慢的变好，所以目前状况都是正常的。鼻塞会逐渐改善，大概到2-3周后会达到稳定期。那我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我的选的东西的关系啦。我隔天移除掉之后，理论上它上面跟我说3天要回诊嘛，但是医生直接跟我约1个礼拜后回诊，所以我就约了在下1个礼拜3去做回诊。好，那这一个手术说明里面有说它不是一劳永逸的，因为我们鼻子的部分已经处理好了，但是如果后面又发生重复的，一直有感染，然后发炎肿胀的部分，它还是有可能慢慢的再肿回来。所以术后保养一个很重要的东西，就是要认真的去洗鼻子。那我们后面会有讲一个，我会介绍如何用洗鼻器去洗鼻子的部分。那整个医疗到大概第2天、第3天左右的时候，其实已经差不多好了。像我目前是第3天，已经没有什么不舒服的感觉。那让我很惊讶的是，整个治疗的过程中，没有真的会让你很痛的部分。最让我不舒服的大概就是属于第2天移除那个填塞剂的部分，但是其实就跟你平常去耳鼻喉科他帮你吸鼻涕的那种感觉差不多而已。疼痛的部分，我认为控制的很好，没有太大的不适。好，那如果有鼻塞困扰的朋友，或者是有打呼困扰的朋友，如果你经过医生的评估后，觉得可以去处理这个手术，我个人蛮建议大家可以去试试看的，因为真的疼痛部分还好，效果应该是也蛮明显的。洗鼻子的部分，在手术完成的这1个月里面，医生建议我是要每天早晚各洗1次鼻子，让里面的一些血啊、一些伤口做清洁，然后把血液冲出来。所以这1个月早晚洗鼻子会是我重要的功课。那洗鼻子的部分有2种，一种是手动洗鼻，一种是电动洗鼻。那我是因为我有支付12000的这种鼻塞填充剂的方式，所以医生有给我一台电动的洗鼻机。那如果不是的话，你可能就要自己去准备手动的洗鼻器。那手动的洗鼻器在药局都会有，那大概长这个样子。那它的使用方式就是把生理食盐水放在这个罐子里，然后把这一个盖子打开，然后像这张图一样，把它顶在鼻子上。那你的食盐水就从那边推下来，进到你的鼻子里。这时候你用嘴巴呼吸的情况下，你的食盐水会从另外一边的鼻子洗出来，会从另外一边的鼻子出来，然后帮你把一些脏污啊、血块带出来。但是我强烈的建议，像我们现在这样早晚要洗的人，去买一台电动的洗鼻器，好，那对于你的整个照顾是会有帮助的。我以前在用这种手动洗鼻器的时候，我2边洗完大概要花20分钟，而且这个过程是蛮不舒服的，因为它不是很好的控制你的力道。那从我用了电动洗鼻器之后，你每一次洗鼻子的过程中，5分钟内你一定就可以完成洗鼻子的过程，而且不会那么的不舒服。那这一次医院付给我的是这一个善比的 SH101N，这一个我还觉得还蛮好用的。那它里面可以调整我们的使用的水的力道，那我目前为止都是用最少的哈。那因为现在前几天我怕伤口会冻到，所以可能以后会慢慢加强这样。好，那我来介绍一下如何使用这个洗鼻器。这个洗鼻器里面会像这张图一样，这边有一个水箱，水箱里面装的是我们的食盐水。那医院有付给我们1个月份的食盐的那个盐包，所以呢，我要做的事情是我要调和生理食盐水。那生理食盐水的话，就必须要用500cc 的过滤水混合上盐包去制作而成。所以我到了药局去买了这样的2杯，那我就来调给大家看。这是1包的盐，把盐打开，准备好放旁边。
在量杯里面注入500cc 的水，这个要是过滤水，不能用一般的水。接下来把盐加入，均匀的搅拌。那建议买有盖子的，这时候你可以把它盖起来。那盖起来之后，你可以去准备机器的部分。那接下来我就会示范机器的操作。现在来提一下保险的部分。当初医生提供我这个治疗的建议的时候，其实有3种的治疗方式。那今天如果你是属于没有保险的人，你又不想自费，基本上就是用第一种方式。那它的不舒服感已经是最重的。那因为那时候我的第一印象认为我有医疗险，我有实支实付，那我不管花多少钱在这个手术上，我应该就可以拿回多少。所以我就下意识的选择最贵的手术方法，最贵的支付的鼻塞剂，我认为它都可以做支付这样。我手术费用在医院这边是报28000，填塞剂是12000，总共加起来是4万块。那后来查了之后，发现实际上并不是这个样子的。所谓的实支实付的医疗险，它指的是如果你今天发生了意外，然后受了伤，去了医院接受了治疗，这个才有实支实付。而且实支实付它还有一定的金额的上限，像我本身的实支实付上限是5万块，所以这个东西的规定可能还是要依照你自己的保险自己去确认看看。那门诊手术的保险支付的部分，它走的是手术支付。现在介绍一下我的部分，以我为案例的话，它的评估是这样的。我保的是国泰的永康手术的医疗保险。那我在这个手术上，
我使用的会是门诊手术的医疗保险金的这一部分。那以我的状况，我在申请保险的时候是不需要给收据的，我要给的是医生的诊断书。那医生的诊断书上面会列上，的是你因为什么原因来到了医院进行了什么治疗。像以我的部分的话，医生写的是，我因为肥厚性鼻炎跟鼻中隔弯曲，所以到医院去进行了双侧的鼻中隔道形成手术，以及双侧下鼻甲的微创螺旋刀手术。这个是我的诊断书上写的。那在我的手术理赔方式里面，我的保险项目是写说，它会依照我的手术项目去评定手术等级，然后呢，再乘上我的手术的保险金额。那我查了一下，我其中的双侧鼻中隔的成型手术等级是5，所以我会得到20倍的保险金。那以我的保险金额是2000，所以我会得到4万块的保险给付金额，刚好就跟我的手术金额一样。那我的螺旋刀的微创手术这个部分，我在我当初的保险给付表面没有找到它是属于什么等级，所以这部分最后还是会依照保险公司那边的去判定，决定到底是哪一个等级项。那我自己目前的评估是，因为我查我的表里面等级6已经是要到安装那个心脏支架这种等级了，所以我认为应该是不会到6，所以应该会是5。那以我的保险的项目里面是指同一个位置如果2项以上的手术，那我就是择一个最高的去做给付。所以目前我自己的判断会是得到4万块的保险，刚好跟我的医疗支出是打平的。那如果后续有保险公司有告诉我正确的金额的话，我会在留言那边再做补充。那保险到底可以给付多少？其实，在你咨询完医生之后，你就可以跟你自己的保险业务员去详细的询问，得到的理赔会是多少。这个每个人的保险状况会不太一样，这是我的状况，这边分享给大家。